事，让他们好好防御。是。刘大人，这外围是？臧大人，我的人正在为了保护您的安全而拼命厮杀。还有，昨天恐怕傅国泰请您吃饭，也是个鸿门宴。我要不去搅局，您现在说句不好听的话，尸体一具。臧大人，舍卒保车，这在官场是常事儿啊。您只是不肯承认，您这么快就成了弃子儿罢了。刘大人，此言差矣啊！人在官位，身不由己啊。您说我是棋子，那谁又不是呢？您和何大人不也是皇上的棋子吗？说的不错，但是棋子儿分黑分白，用不了多长时间，您就看得到，到底是白的为了黑的，还是黑的为了白的。臧大人啊，其实为官多年，您身为山东布政使，颇有建树，这满朝文武都是看得见的。臧大人，我相信，在这一案当中，您仅仅就是其中的一环。不是，刘大人，您为什么一直认为我和此事有关联呢？我只是想跟您说，如果臧大人肯帮助朝廷查清此案的话，刘墉想力保啊。谢谢了。对不起了，刘大人，我是真不知道，让您失望了。那好吧。
金捕头，金捕头，金捕头，2个杀手已毙命。二弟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大人，臧大人被刘墉带回东厂府了。这可怎么办呢？黑马，本官要督审臧海坤。是。哎呦，晕得死我了！哎呀，哎，秦捕头呢？押嫌犯去大牢了。啊，赶紧扶夫人，扶夫人休息啊。哎，夫人请。大人，啊，坐。我喝了不少啊，啊。您来点儿。我不来了。秦捕头啊，我听子枫说，那天在平安客栈，你杀了那个刺客之后，情绪就不大好。那人是谁呀？不瞒您说，被我杀死的正是我大哥谭川。他就是谭川。大人，我跟您念叨念叨。从小啊，我们哥仨结义，大哥谭川，我排老2，老3是袁长春。我们那个时候就想，我们一定要除暴安良，帮助百姓。大人，您说，怎么就变成这样了呢？秦捕头啊，我知道你心里不痛快。人活这一辈子呀，
谁都会遇到好多事儿，都有难言之隐。大人您不用安慰我，我之所以跟着您干，一方面是想干点正事儿，另一方面呢，我也是想找到杀死我大哥的凶手，替大哥报仇。但是没想到，是我亲手杀死了我大哥。还有就是宾满楼开业的那天，袁长春也是死在我的刀下。啊，秦捕头，这还另当别论。袁长春呐，他是罪有应得，他还不是一个个人恩怨。但是我呢，我表面上成全了我大哥大嫂，但是我一直对大嫂有非分之想。我不是东西啊，但是其实我和袁长春没有区别，我就是个小人。怎么说呢，秦捕头？你这心思我明白。人呐，他就是这样，好几条道摆这儿，你只能选其中一条。我也是啊。你说我在督察院啊，在我手底下，这是办了多少官员了？好多当时呢都是朋友，跟我一样意气风发，想干一番大事儿，是我亲手把他们送进的牢房，这不是一回事吗？您心里不难受吗？难受啊！人非草木嘛，怎么能不难受？可是我这难受跟你那难受不一样，我不是因为私情，我难受在于一个人怎么就变恶了呢？没想到，大哥是死在我的手上。你不用太自责，你大哥的死我不会怪你的。大哥就这么走了，我都来不及问他这么多年都在做什么，为什么要隐瞒我？他之前来找过我，告诉我，他们当年在菩萨洞遭到了伏击，他并没有死，只是重伤被俘。醒来之后才知道，伏击你们的是一个杀手组织，他们用我和你们兄弟的性命要挟他加入那个组织。这么多年了，你大哥替他们做了不少的坏事，我想这次他是故意让你杀了他的，这可能也算是他最好的归宿了吧。哎，刘大人，刘大人，离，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李大人，多着呢。多谢刘大人。李大人啊，好歹您也是堂堂的临清州知州，怎么会混到如此田地呀？哎，还不是臧海坤害的。哎，这话您得小声说。臧海坤何许人也？山东布政使，您这么胡言乱语，这成何体统啊？这个……哎呀，刘大人呐，我都知道了，您就别拿我再开涮了。您怎么知道的呀？
张英要杀我嘛，这不明摆了是臧海坤这个东窗事发，他要杀人灭口嘛。张英，臧海坤这个狗腿子呀，前些日子他就想在我这儿找他这个想要的东西，没找到，可谁知道他暗地里监视我呀。就在几日之前，他对我痛下杀手，幸亏我跑得快呀，要不然我这条命就搭那儿了。哎，李大人，您不是贪了不少银子吗？怎么会混到今儿这半性了？这都什么时候了，有银子有屁用？不是真后悔。哎，俗话说呀，李大人，喝凉酒花脏钱，早晚他得做病。当初起这义的时候，就应该想到今天。您说说您啊，早知今日，您何必当初啊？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？我只是罪有应得呀。行了，李大人，恭喜您还能及时开悟。及时开悟。刘大人，您的意思是我还有活路？李大人，那就看您怎么做了。我明白，我明白。那个，哎呀，我能指证臧海坤那个账本在我家师爷身上，可我家师爷他现在……行了，那师爷就在我这儿呢，账本也在我手里。啊，那我怎么办呢？实话实说就行了。这实话实说能保住性命？他横比不实话实说强吧？那我就实话实说。刘大人，老爷，你不会敲门呢？你出去！不是老爷，巡抚大人来了。啊！小儿啊，哎，你告诉傅国泰，你就说我呀一路风尘，正在沐浴，让他喝杯茶等我啊。明白了，把门关上。哎，刘大人，巡抚大人都来了，我这命还能保得住吗？李大人，您信我不信？我信。这个时候，我是真的彻底看清谁是人是鬼了。李大人，说句心里话，您这个人本质上不错，入世之初也想报效朝廷。哎，这不是一步一步沦落到现在吗？啊，我查案至此，我在心里头，我骂过您，我恨过您，但是，我绝没有瞧不起过您，这是心里话。我现在也是为皇上分忧，身负皇命，我这颗心时刻都悬着。你要是跟我配合，咱们实话实说，把案子结了，我一定原原本本的把您的所作所为写在呈状上，呈给皇上，请皇上圣裁。行，行，刘大人，我信你。只要你能保住我这条性命，我一定把我知道这些秘密，我通通道给你。可是现在巡抚大人来势汹汹，您真能把我保护周全了吗？李大人，他傅国泰不知道你在我这儿呢，我可以秘密的把你先押在东昌府大牢，等日后结案之后，我一定把您今天将功补过的所有行为写清楚，呈给皇上。可皇上他老人家真能饶了我这条命吗？说实话，李大人，事到如今呐，死罪可免，活罪难容，充军恐怕是最好的下场了。充军？那怎么着呀，李大人？跟掉脑袋比起来，这点罪还受不了啊？能。我这上辈子尽动脑筋来着，
下半辈子多活动活动身子骨也挺好。行，那刘大人，我李耳朵谢您救命之恩。老爷，你怎么不高兴啊？我高兴得起来吗？这知府、公审、布政使，现在全东昌府的百姓可都知道了，都夸老爷您啊是个铁面无私的好官。哎，夫人有所不知啊，此案公审实非我愿，这都是傅国泰安排的。那又怎么样？反正出名的是老爷您。夫人呐，出名管什么用啊？有些案子是可以放在大庭广众之下，放在台面上讲的，有些是不能的。像这种案子，一旦公审，臧海坤一句实话都不会说。哎，现在他这个脑袋呀，只能靠他自个儿扶着了。来，行吗？哎，走。臧海坤，你可知罪？刘大人，我何罪之有？大罪有三，小罪无数。愿闻其详。你勾结临清州知州李耳朵及地方粮贩安四海，私自扣押朝廷赈灾粮食，据为己有，囤积居奇，高价贩卖，其罪一也。私自收留朝廷重要人犯，暗自勾结地方势力为己所用，有忤逆之嫌，其罪二也。私吞官银，数额巨大，罪不可赦，其罪三也。这三条，你可认罪啊？好，这三条我都认。既然你已认罪，那看来就不必审下去了。来人，等一下，刘大人，如果我再提供出您不知道的案情，是不是可以从轻发落？按理应当如此，但你罪大恶极，即便从轻发落，也难逃一死。哼，死就死吧。不过，临死我也要拉个垫背的。住口！公堂之上，岂容你诬告陷害？刘大人，我什么也没说呀，我怎么就成了诬告了呢？刘大人，您是不想审，还是不敢审啊？放肆！臧海坤，别以为你巧舌如簧就能躲得过刑法。本府念你为朝廷效力多年的份上，可以保你个全尸。但你若是在公堂之上信口雌黄，休怪本府不留情面。府台大人，卑职的确有新的案情供述，且案情重大，涉及我大清朝廷安危。张海坤，你说此案涉及大清朝安危？不错，看来此案不小。府台大人，此案干系重大，卑职官卑职小，确实不敢妄断。我看还是府台大人将该犯押往京城，交三法司会审。府台大人以为如何？刘大人，好。
退堂。天这么黑，一会儿肯定是一场大雨。老爷，你瞎琢磨什么呢？不用瞎想了，一切都了然于心了。那你还担心什么？一言难尽呐。老爷，老爷，巡抚大人要押着臧海坤等那些犯罪人一要进京，特意来辞行来了。好吧，你跟他们说一声，就说我身染重疾，不能前去送行了，让他们一路平安吧。啊？去吧。哦。大人，真把他们押到京城了？咦？怎么回事？报告大人，车上的人全死了。怎么死的？好像是中毒而死。奴才谢皇上不杀之恩。不就处决了几个贪赃枉法的官员吗？你不被放在心上，凭什么？安妈，你不被放在心上，凭什么？皇上，奴才有罪。你何罪之有啊？奴才罪该万死。父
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东昌知府刘墉不负圣恩，查办山东布政使臧海坤贪赃枉法一案有功，现官复原职，任督察院左都御史，即刻回京。经此，臣刘墉领旨谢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哎呀，钱公公辛苦啊！辛苦倒不怕，就怕心寒呐。哟，钱公公，您何出此言呢？哎呦，刘大人，您这是明知故问呐。没明知故问啊，这怎么着了？让您心寒？怎么着？我提醒您一下。啊，您，山东至宝。山东至，哦。您是指我送给您那件宝贝？哟，刘大人，好记性呀，想起来了啊？那都怎么了？就让您心寒？这不应该呀，这个。是啊，是不应该心寒呀。您那宝贝啊，热乎着呢。您瞧，您把话说明白了，是什么热乎着的寒？行了，刘大人啊，您就别装糊涂了。圣旨我已经送到了，我也该回去了。山不转水转。京城见。钱公公留步，您把话说清楚了，要不然我这心里不踏实啊！说我花这么大价钱给您买一宝贝，结果弄得您这还冷了热了的，这怎么当的事儿啊？这是刘大人，你这样有劲吗？更糊涂了，什么有劲没劲呢？这是老爷，都是我的错。怎么了？您上次不是让我把您的至宝拿过来之后送给钱公公吗？啊。结果我给拿错了，你给拿成什么了你？假名捐大葱。呵，你个废物点心，你怎么办的事啊？难怪人钱公公生气呀！你这秦了，把刀给我，我必须砍了这畜生！骂谁呢？这畜生啊！哎，我以为说我呢。没，哪儿岂敢！钱公公，您千万消气儿，别生气啊！去，赶紧上二堂，把那件宝贝再摆上，摆上。哎，钱公公，您消气儿，二堂喝口茶，还有样东西给您看看，请。刘大人东西不少啊。公公请。钱公公请坐。您上演。哎呦，刘大人呀，你们家装宝贝的都这一个箱子呀？要不他怎么弄错了呢？您看，钱公公，这可是费了好大劲找来的。我要是把此珠的来历告诉您，您能跟我抢？哎呦，那您倒是说说呀。这颗珠子乃是壮阳之物，专治不孕之症，吃了它，想生姑娘生姑娘，想生小子生小子。刘大人，这话你可说过了呀？哎，钱公公，您误会了，这不是给您用的，我是让您回京拿着这个珠子去换钱的。您想啊，我匆匆忙忙来到山东当这钦差，后来被贬当这知府，我哪儿弄钱去呀？我是说，您拿着这珠子回到京城，至少上千两。刘大人，您可别骗我呀！我怎么能骗您呢？这个还是要能碰见了认出来的主，弄个万儿八千的不新鲜。万儿八千的，谁信呢？和珅信呐！钱公公，您听我的，您回到京城，把这东西送到和珅府，您就说是我送给您的。他不给您1万银子，我五雷轰顶。刘大人，这可严重了。你我同朝为官，我不信你，还能信谁呀？心意我领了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哎，这钱公公，话还没说完呢。
木南姑娘，今后有什么打算吗？我能有什么打算啊？继续在东昌府做我的仵作呗。你呢，秦捕头？我准备离开衙门。离开衙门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发现了比做捕头更重要的事情。照顾大姐。我不想她再因为我担惊受怕了。这样也挺好的。总之都是你做出来的选择。秦捕头，秦捕头，我正找您呢。魏主事，什么事？这是刑房主事和同知大人的家书。还有这5封主事的信件。这什么意思啊？这7封家书如出一辙，都是报丧的。都是报丧？就是说这6房主事和同知大人一块儿回家丁忧去了。这么巧？哎呀，还有比这更小的呢。您看看，这几封信，除了名字不一样，剩下的都一样。还真一样。可是这些官员回乡丁忧，得由你们立房的人批准才行啊！你们早干嘛来着？哎呀，捕头大人，我前些日子不是在家养病吗？今儿刚来，就发生了这样的事情。我问手下，他们说知府大人知道。这么明显的漏洞，知府大人不可能看不出来。这不，我就过来问问大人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说这全走了，咱东昌的衙门可就空了。钱公公，这次这傅国泰到了京城，怎么个情形啊？嗨，这傅国泰呀，可是被皇上给骂惨了。皇上为什么骂他呀？还不是半道上，那几个贪赃枉法的狗奴才被他给弄死了。就为这个？不止这些呢，还有呢。什么事儿？刘大人，我跟您说呀，这傅国泰呀，拉劫朝臣，因私误结党。啊？那皇上是怎么知道的呢？他自己招的呗。这老小子精着呢，一看苗头不对啊，没等皇上开口，自己全招了。这傅国泰也是啊。哎呀，人家是国舅嘛，不看僧面看佛面，皇上原谅他了，让他把同党给写出来，这不没赶回来复命吗？真是，皇上还是宅心仁厚啊，这也算是国之幸事啊。大人。哦，秦捕头。说吧说吧，有什么事说。是这么回事儿。听立房的人说，同知大人达哈苏还有7房的主事全都回家丁忧了。啊？都一块儿回去丁忧去了？那东昌府不空了吗？是空了，没人了。谁批准的这个？哎呀，你说这都什么人呢？这都是啊！这不就没人了吗？您看看，这都一个个惯成什么样了？这是啊！是啊，大人，这太过分了，没有说一起说好了回家丁忧的，这事儿您得管啊！算了，你这会儿追究责任找谁呀？行了，愿意丁忧去吧。钱公公，那这样，您呢先回到京城，替我跟皇上说一声，就说这东昌府啊，现在已然是空了。我这一时半会儿还真回不去，我还得再待一段，一直等到朝廷派来新任知府，我再回京复命。这事儿闹的，那我就不等您了，咱回京见。得，哎，钱公公，您看好。有劳了，请。
臧海坤这个案子呀，貌似是结了，其实疑点颇多。你比如说，其他的赃款赃物呢，哪儿去了？还有，谭川身上发现的那个名单，说明他们网罗了一大批江洋大盗，组成这么一个杀手组织。除了排除异己，其他目的是什么？大人，您留下来就是为了彻查这些事情。这还少啊？卑职不是这个意思，卑职是想说，你那意思是说，相干人犯都死了，现在死无对证。是。没事儿，早铺垫好了。要不然，我明知道臧海坤路上得死，我还让傅国泰押送他呀。我明知道要出事儿，我还暗示他，给他提个醒啊。哦，合着大人您做这些是为了得到傅国泰的信任？对呀，只有这样，他才能踏踏实实的回京，我才能安安生生的查这个杀手组织，不是吗？这个杀手组织和巡抚大人傅国泰有关？不是有关，简直就是直接关系。你想啊，派来的杀手为什么是谭川跟荣成二龙啊？其他杀手干什么去了？为什么只有他们俩呀？为什么呀？因为这几个人已经暴露了。换句话说吧，他就是来送死的。那大人，咱们接下来如何查办这个案子？没有不透风的墙，慢慢来。慢慢来。可是这剩下的时间也不多了，朝廷马上就要派新任知府来了，大人您不就得回京复命了吗？这是好事儿啊，咱们离开东昌府不就完了吗？你想啊，就算皇上一道圣旨传来，他传旨那人找不着我了，他能怎么着呀？咱们还舒服了，省得让傅国泰一直牵着鼻子走。哎，大人高明。那这事儿夫人知道吗？哎，不知道啊。我也觉着吧，怎么跟夫人说呢？老爷，我都听到了，我支持你。多谢夫人成全。夫人，夫人，我还正想跟你啊。哎，贺侍卫，怎么了，邱姑娘？啊，我想问你点事儿。啊。哎，有悄悄话，这是。邱姑娘，孟南姑娘。哥，你怎么还在这儿呢？大牢都快翻天了。怎么回事？还是那几个到期该放的犯人。该放就放了吧。你可以走了。张兄弟，狗大哥，哎，我叫镇神虎。虎大哥，我姓马。大哥，兄弟啊，感谢你这些天啊，不厌其烦的跟我磨叽，啊，我答应你啊，一定改掉我粗鲁的毛病，好吧？大哥，我也感谢你这段时间不厌其烦的拳脚，我出去以后一定改掉自己多嘴的习惯，多动手，少说话。那个大哥，我就先在外面等你。哎，不用等我，啊，我从良了。哦。想要我的命的人太多，不敢出去了。你还走不走？走。后会有期。后会有期。挺好个人，崔太监。哎呀，孟南姑娘，你怎么还不相信我呀？我真的不知道那个什么13衙门，不光我不知道，我向我们京池的同行打听，他们也都不知道。一听都说改成内务府了。不知道就不知道呗，那就当我没问过。哎，孟南姑娘，哎，贺侍卫，你的职责都完成了吗？那你什么时候回京啊？我的职责就是保护格格呀。那格格在这儿，我肯定也走不了呀。哦，就这一个啊？就这一个。哎，孟南姑娘，你是不是听说什么了？我听说什么了？就是关于我的职责。
你不是刚才都自己说了吗？你的职责就是保护格格。哎，孟南姑娘，其实我的职责还有一个，就是暗中保护刘大人，顺便帮他寻找一些办案的证据。你帮大人？那怎么个找法啊？就是搜寻啊，到处搜寻。哦，贺侍卫，你要坦诚你就坦诚到底，别说这么多没用。哎，孟南姑娘，好，既然你坦诚地问我了，我也就坦诚地告诉你，其实我的身份不仅仅是3品带刀侍卫，我还有另外一个身份。什么身份啊？我是皇上身边的密探。你别笑了。哎，孟南姑娘，我说的是真的，真的。我信了，我真信了，真信了。哎，孟南姑娘，我没有骗你。孟南姑娘，怎么不信呢？我要是撒谎，我天打五雷轰啊！怎么了？说，有什么冤情？人头。大人，衙门口有人报案，说在郊外发现了一颗人头。我本来在那民宅院门下避雨，可是不知道从什么地方窜出来一个男的，一下子就把我撞倒了，弄得我全身都是泥。结果他起来之后也没有道歉，就匆匆走了。我气不过，就追上去找他理论。结果我们到了一个山坡的小路上，他就不见了。突然有一个人从山坡底下抓住了我的腿，我吓坏了，就跟他一起滚了下去。结果一下子就把我撞晕了。醒来之后，我就发现了这颗人头。怎么样，孟南？回禀大人，这具女尸头颅死亡时间在2天以上，而且是在死亡之后割下的头颅。知道具体死因吗？现在还不知道，需要找到尸身之后才能确定。大人，张秀才所说的那户人家我去了，和他之前提到的有些不符。哪些不符？他说他那晚追着一个男的跑出来的，但是据我的了解，那户人家只有母女2人相依为命，并无男丁。那村离这儿多远啊？大约5里路。5里？就因为撞了一下，你追了人家5里？我是说你轴好呢，还是说你将好呢？行吧，先把他押下去，咱们到村里看一眼。是。走。你跑什么呀你啊？你哭就知道哭，啊？眼泪能买来米吗？啊，我真的……别说了，这事儿不能由你，你呀，就死了这条心。有人吗？回去。谁呀？你们是谁呀？别动那草，别动！啊！快！哎，你们这干嘛呢？敢问这位大嫂，家中可是孤儿寡母啊？哦，不对呀，应该是有个女儿相依为命吧？这……啊，没救了，没救了！走吧！哎，师傅，别走啊，把话说清楚，怎么就没救了？这位大嫂，作孽呀，作孽呀！哎，不是，你们到底是什么人呢？不瞒大嫂说，鄙人东昌府神算刘瞎子的便是。
瞎啊。有时候看得见，有时候看不见。正所谓眼盲心则明，心盲眼则亮嘛。啊，那你现在是瞎呀，还是明呀？明着呢，现在明着呢，明着呢啊！大嫂，不日之内，府上定有血光之灾，要出人命啊！人命？什么人命啊？敢问大嫂，3日之内，您家里可有喜事啊？的确有，我闺女明日就要出嫁了。哦，嫁给什么人呢？邻村的张铁匠。您女儿不愿意嫁。是啊，这我也是为了她。张铁匠啊，是个忙。他和你不一样，他一直忙，而且呀，他之前还死过一个老婆。所以我女儿啊不愿意嫁过去，可是您又收了人家聘礼，不愿意退，对不对呀？哎，的确是。这张铁匠啊，他虽然忙，但是这人有钱呐。你说谁不想把女儿嫁给一个好人家呢？哎，大嫂，话不是这么说呀。女儿家嫁人还是要嫁个好人家，跟钱多钱少没关系，大嫂。大嫂啊，敢问大嫂，你女儿是不是还逃走过呀？这你也算出来了？的确是逃了，我呀一眼没看住这个臭丫头。逃走的时候身上还穿着一身男装，对不对？是他爹生前的，他呀一个人出去害怕，就扮成了一个男装。那他为什么又跑回来了呢？女儿家呀胆子小，跑出去害怕，自然他就回来了呗。可不是这么简单，大嫂。你女儿之所以回来，是因为后边有东西追她。对，她昨晚上跟我说了，一个大头鬼在后面追她。对上了，全对上了。对。什么对上了？大嫂，不瞒您说呀，后边追他那大头鬼，那就是张铁匠前妻的亡魂呐。他不愿意张铁匠续弦，如果这样下去，不仅你的女儿性命难保，那个阴魂极有可能还来报复您呐。是真是假呀？那我该怎么办呢？大嫂啊，为今之法呀，还是让您的女儿找一个可心的人，好人家嫁了，方得圆满。那我都收人家彩礼了。大嫂，钱和命，您自己选。就说到这儿，就说到这儿。哎，走。大师留步啊！哎，大师！哎呀，这下该怎么办呢？老爷，你就这样把他的嫌疑给排除了？那不排除还能怎么着呀？这是不是有点太草率了？草率什么？你看那闺女那个样，那就不对。确实是。老爷，你看着真仔细。你断案子嘛，就是心细，蛛丝马迹中发现问题，都跟你似的，平时粗枝大叶，你能看出什么？老爷，这个我知道。俗话说，宁拆一座庙，不毁一桩婚。但是你把人家的婚姻给毁了。什么叫把婚给毁了？人家那个闺女能愿意吗？你比如说，你把孟南姑娘，你嫁给个瞎子，是个铁匠，还是续弦，她能愿意吗？那肯定不愿意啊。还是的呀。老爷，你要是那个瞎子，要是那个铁匠，他肯定愿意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不过你说的倒对。难道是老爷错了？老爷没错。什么没错？快走！快走！哎，走，快点！哎，这位小哥，跟您打听一下，你们着急忙慌的这是干什么去啊？去城郊树林挖尸参。尸参？没听说咱东昌府还产尸的人参。是尸参，就是没有脑袋的尸体。哎，
你们那个……哎呀，行了，您就别耽误我了，去城里看告示去吧。啊，哦，走了，好吧。告示？什么告示？不知道啊。走。这是谁的主意啊？我的主意。怎么了？我是说，好啊，夫人，好主意。夫人用悬赏这个办法，可以让老百姓跟着一块找，同时呢，可以震慑不法之徒，坚定本府破案的决心，一举多得。好。这么有用呢？其实我也没想那么多，我就想着能早日找到尸身了，好让梦楠姑娘能查出死因来，对吧？哎呦，多谢夫人，多谢夫人。啊，你看这个我也没想到，又多一得。行，那你们俩先聊着吧，我出去看看啊。老爷，找到尸身了。大人，这几具尸体都是百姓们找到的。真不老少啊！咱们哪儿凑那么多人头去呀？怎么样，梦楠姑娘？大人，这第一具尸体只剩下了尸骨，第二具尸体死亡时间至少2个月以上，第3具尸体是个男性，第4具尸体是老人，这第5具尸体性别、年龄、死亡时间都很吻合，可是我仔细对比了一下头颅，还是不匹配。秦捕头，送尸人的姓名都记录在册了吧？已经记录了，就是他们几个。你们把尸首送来的？是啊，大人。好，既然送来了，就得审啊。葛春，把他们都带回府衙，挨个审一遍。这怎么回事啊？你们几个，把他们带走。哎，走，快点！哎呀，娘哎呀，喜儿啊，可累死我了。哎呀，老爷，今天累也是值了。吃什么呀？审了1天的案子，没一个正主。怎么没有正主啊？4个挖坟掘墓的，2个以假乱真的，还有1个没钱下葬的，这不是都查出来了吗？老爷要查的是人头案。还真是，我差点把这个给忘了。哎，老爷，要不行，咱们明天继续张贴悬赏告示。我就不信你就不信你是个猪头啊！去打洗脚水去。哦，哎，夫人跟梦楠姑娘走了，退堂那会儿。哎，喜儿啊，你说他们俩怎么突然好的跟一个人一样？这是怎么了？这是？老爷，这个我知道啊，他们一结进来了。你还是打洗脚水去吧。好嘞。哎，这个孩子呀，永远说不到点儿上啊。有人盗尸？对，就是奔着那人头去的。贺侍卫已经跟上去了。贺子峰跟上去有什么用啊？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主。秦捕头也去了，我回来的时候正好碰上他。哦，那还差不多。赶紧把这案子结了吧，结了之后咱们好离开东昌府，不然的话，等新任知府一来，皇上就会召我回京了。
哎，对了，夫人哪儿去了？哦，在大姐那儿。哪儿？就是宾满楼的老板娘。哦，上那儿干嘛去了？说是我们3姐妹好好聊一聊。行，辛苦啊，去吧。好嘞，大人，那我过去了。去吧。这都过了多久了？快1个时辰了。这老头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？不会从后门跑了吧？不能。如果从后门跑了，不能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你说，一个老头要人头干嘛呢？这么大的事儿，你问我啊？我要是知道，这案子不就破了吗？我得知道。哎，别动，危险！不是，他是一个连武功都不会的老头，有什么危险的？你怎么知道屋里就他一个人啊？这自从谭川死了之后啊，秦朗就一直有意躲着我。大姐，我想可能是因为我们回来之后，府衙的事儿特别多，他可能还没倒开功夫。你呀，就会替他说话。这衙门离宾满楼那么近，他要是想看大姐，怎么会没有时间呢？我觉得秦大哥可能还是自己心里过不去那道坎儿，等过一段时间就好了。他的那道坎儿要是那么轻易就过去了，就不用等这么多年了。哎，依我说啊，他就是个榆木脑袋，我得找个机会敲打敲打他。妹妹啊，你知道这感情的事儿是外人插不上手的，我和他的事儿就让我们自己解决吧，你就别担心了。行了，今天不说这个，咱们喝酒。哎，干杯！干杯！大大姐，我跟你说，其实男人都一样，老爷有时候啊就跟秦朗一样，也是个榆木脑袋。我觉得老爷很懂风情啊。他呀，他这叫身在福中不知福。哎，可我也一直觉得挺对不住他的。你说这么长时间了，我也没能给他生个一儿半女。哟，妹妹，这事儿着什么急呀？你只要把身体养好了，孩子啊是迟早的事儿，是吧，三妹？对，真的是迟早的事儿。行了，今天咱不说那些不开心的事儿啊，今天我们就是吃好喝好，来，再干一杯。来，干！来，干杯！成亲，这怎么可能呢？这个可确实是这么回事啊。哦，对了，应该叫做配阴婚。就一个人头怎么配阴婚啊？他就缺一个人头。那他那有尸身？据他说啊，他这尸身是别的地方买的，把这人头偷回去，再缝到那个尸体上。行，甭说了。不是他一个头一个身子，这能接得到一块儿去吗？这个巧了，严丝合缝。叫孟南姑娘准备验尸。是。
哎，这姑娘真是可惜了，年纪轻轻，长得又漂亮，却落到个身首异处的下场。这是哪个挨钱刀的干？就是啊，这也太缺德了！我干这种事儿，现在这个世道，没法说呀。太缺德了。是。哎，大叔，这个上面写的什么呀？臭要饭，写的什么跟你有什么关系？那个人好像是我姐姐。你姐姐？你是不是饿晕了？你看看上面画像，再瞅瞅你自己，哪点像你姐姐了？快点滚！小叫花子！哎，干什么你？走开！小孩儿给怎么什么事儿？你说这画像上的人，你认识？哦。这是你姐姐吗？嗯，我姐姐脸上也有一颗痣。哦，对了，她胳膊上还有一处刀疤，是我父亲砍的。她不是你姐姐，她没那疤。行了，我们走。他这儿真有一道疤。孩子，老家是哪儿的呀？我老家是济阳的。济阳的，那怎么跑到这儿要饭来了？是我姐让我来的。她说在东昌府能有书读。哎，消息传得真够快的。可是我来了10几天了，也不知道去哪儿读书。行，回头我给你找个地方，让你有书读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不过呢，你得给我讲讲你姐姐的故事。好啊。后来我们就有了自己的地盘，我俩干脆就不回家了，就在外面要饭。那你姐姐呢？我姐姐应该还在济阳，她本来是要跟我一起来的，但是半路上遇到了我父亲，把她抓了回去。伯伯，您是不是当官的？您能不能救救我姐姐？行，孩子，我答应你啊。你呀，以后就在这儿跟他们一块念书啊。哎，先生，来，安排这孩子啊，跟他们一块念书啊。好的，老爷。来，跟我来吧。谢谢伯伯。老爷，新日支付到了，来得真快呀。不过正是时候。钱公公也下圣旨来了，你跟他说，就说没找到啊。明白。然后你再回来。好嘞，老爷。梦楠姑娘，给我吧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我自己帮你拿吧。给我吧。哎，不沉，真不沉。大人，秦捕头啊，跟向月荣都说好了吗？您放心吧，都说好了。好，咱们准备出发。行啊，行。哎，来，老爷，拿着这封信去交给格格，就说我们在这儿等着他，让他快点出来啊。明白。去吧。钱公公啊，聊了这么久，您也饿了吧？要不我让人给您安排点吃的。回格格，奴才不饿。行，那咱们就接着聊。哎，格格，奴才想，您想聊点什么呀？
呦，哥哥，您起个头呗。行，咱们都聊了这么多事儿了，那我们就聊聊这京城的涮肉吧。你不知道啊，这么久没回去了，我就想着这口呢。你说那么热气腾腾的铜锅，那么嫩的肉，这呲啦往里边一放，哎，这个香呀！不过最主要的还是这口料，芝麻酱，里边加点韭菜花、豆腐乳，我最喜欢的就是那现炸的辣椒油。钱公公，你平时都喜欢往里边放些什么呀？奴才想放肆！哥哥息怒，奴才知错。没说你。哥哥恕罪。也没说你。起来吧。这是。这谁在外边鬼鬼祟祟的？进来。夫人，你们聊了这么久啊？怎么是你啊？在外边干嘛呢？哦，夫人，我一直都没找到老爷，不过我找到了一封信。念。哎，夫人昨日手太黑，遍体鳞伤一大堆，不怕疼痛怕心碎，今日一别莫再追。什么意思啊？老爷可能离家出走了。离家出走？刘墉反了他！你们在这等着，我去把刘墉给你们叫回来。是。公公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跟你说呀，别看这刘墉在朝上人五人六的，可在家里头呀，那他可就惨喽。哦，哥哥呀，是被六王爷从小宠到大，刘墉对他稍有不顺，那就家法伺候，这不，肯定被打出去了。哎呀，哥哥一说，我还真有点饿。老爷，咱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济阳。咱们去济阳干嘛呀？去给小溜溜灯找姐姐。那姐姐不是已经死了吗？咱们是要去那儿找凶手啊？上车，上车。繁华呀，繁华。谢谢啊。慢走啊！前面看看去。你看刘显都胖到边上了。钱大哥，客栈已经开好了，就在前面的济阳客栈，跟我走吧。走，走。哎呀，老爷，这个房间够大，就留你给夫人了。孟南姑娘他们都住下来了。本来给你安排到你隔壁，但她非得要住1楼，我给她换房间了。好，都安排好啊。啊！救命啊！杀人了！站住！小兔崽子，我砍死你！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杀人了！站住！救命啊！站住！杀人了！砍死你我！我今天要是不
看你是不想活了！济阳客栈，这刘墉跑济阳干什么？贾大人，要不然我让济阳的知县去探探底。不行，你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很难知道刘墉到底想要干什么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这样，你现在去一趟东昌府，快去。好。慢点吃，孩子，不着急，慢点吃。谢谢大人，谢谢大人。甭客气，甭客气，吃吧。孩子，你怎么知道我是当官的？刚刚追我那个屠夫是济阳城的恶霸，除了当官的，没人敢惹他。哦，我还以为你算出来的呢。对了，大人，您是什么官啊？我呀，我这官儿，反正不小，比县太爷的官还大吗？差不多。您可别吹牛了，这济阳城里啊就没有大过县太爷的官。啊，那我不是你们济阳城的呀，我外地的官儿就不能大吗？哎，孩子，行，你轻点，你再把孩子吓着，甭怕，孩子啊，甭怕。大人您快跑吧，那群恶霸一会儿就来了，他们可凶了。哦，你这么怕你们本地这官儿啊？甭怕，孩子，啊，你信不信？一会儿你们那县太爷来了，要见了我，他得给我磕头。不信，咱赌什么的吧？不敢赌，不挨打就行。不挨打就行。行，那就好办了。不光不挨打，我还让你打他，你信不信？哎，对，给孩子换碗热的，来，接着吃。拿着。谢谢大人，谢谢大人。吃吧。大人，一会儿县太爷真来啊？我不知道。您刚才不是跟孩子说要来吗？哦，嗨，我是觉着呀，他应该来。你想啊，咱们到他地头上了，上来还打一架，他不得露脸啊？可是呢，也难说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有人可能不希望他来。您就这么说吧，您是希望他来还是不希望他来啊？我呀，随他便，我看他们的。他要是来了，说明咱们后边没尾巴，咱们该干什么干什么。他要不来，还麻烦了，说明咱们有尾巴，这还得现甩，明白吗？那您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帮了忙了，还是帮了倒忙了？还是帮了忙了，不能让孩子挨打呀，对不对？明白。孩子，你慢慢吃你的啊，你边吃我边问你个事儿。啊，你认识一个叫小溜溜灯的吗？哎，不对呀，他在你们这儿很有名啊。您说的是大溜溜姐的弟弟吗？哦，看来这孩子还真能吹。没错，就是他姐姐。大溜溜姐已经好长时间不在我们这一片了。怎么了？回家了？不是。大溜溜灯刚走的那会儿，他父亲的确把他抓回去了，但他之后又跑回来了。后来，他还说带我们去东昌府找小溜溜灯，但是后来就不见了。有人看见他被黑白无常抓走了。黑白无常是什么玩意儿？黑白无常经常在我们这一块出现，他每一次出现呢，就抓一些年纪稍长的女孩，有像我们这样的乞丐，也有啊像他们那样正常人家的孩子。哦，对了，昨天还抓走一个呢。拐卖人口？不是，是黑白无常。黑白无常。吃吧。今儿啊，来再给孩子盛一碗。哎，好嘞，老爷。
二姐，你是不是？放心吧，我没事儿。不过你看老爷刚才看孩子的眼神，他真的是发自内心的喜欢呀。是啊。妹妹，我上次跟你说，二姐，你这方面看过大夫没啊？看过，不只是大夫，御医我都看过多少个了，都没用，药也没少吃。哎，妹妹，二姐，要不然我给你看看吧。你还会看这个？你忘了，我学过医呀，虽然杂了点儿，但是也能治一些疑难杂症。真的假的呀？真的假的？那得试试。那就死马当活马医吧，试试。走，咱试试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保护你们的。我们姐妹俩逛街不需要你保护。就是。哎，如花似玉的怎么不需要保护？来看。这人怎么看着这么眼熟啊？这不是你打过的那个吗？嗯，这是打击报复来了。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没我不行吧？不过梦楠姑娘，你别怕，看我怎么收拾她。姐，咱晚上看电影去吧。这什么人呢？小山，来，怎么回事？赶快！干嘛呀？这是，怪吓人的。怎么回事？你这光天化日怎么还拿刀呢？这小事。砍死他！离远点呀！上！手下好功夫！哎呀，就这两下子，还想寻仇啊？想挨揍，给你们机会。来，来呀！这对呀！谁呀？哎，哥，这什么人呢？能把郑屠户打成这般模样？反正他不是鲁智深。为什么？我说他确实不是鲁智深啊。那他事实就不是鲁智深呐。走，干活。哎，慢走啊。只见他左手拿刀，右手便来抓我，就被我顺势抓住左手，上前一步，对着小子当就是一脚。行了，子枫，一个大内高手打一流氓，有什么可吹的？你这我不是为民除害吗？为民除害，为民除害。说起为民除害呀，咱们这回还真到了时候。看小乞丐带来这线索没？说明本地有这么一伙人，
专门拐卖良家妇女。这帮丧尽天良的家伙！老爷，这事不归咱们管吧？对呀，大人，这天底下案子这么多，你想管也管不过来啊。是不管不合适，我觉得吧，通知他们的父母官，让他们查。胡说，案子是管不过来，但是案子到咱们手里，咱们就得管到底。可是大人，这依现在的情况看，没有任何线索啊，怎么查呀？黑白无常那不是线索。大人，目前这黑白无常只是个民间传说呀。既是传说，它便有依据。咱们现在要做的，引蛇出洞，没有夫人不生命的。问题是让谁去引呢？梦楠姑娘，你现在是大小姐，总要有大小姐的样儿。您不是仵作了。好嘞。哎，你们看那个人可不可以？别瞎学嘛！你现在是大小姐，你见着哪个大小姐马路中间瞎学吧呢？往前看。哦，你就想想平时夫人什么样。夫人什么样？那夫人是格格，从小在王府长大的。我怎么长大的？我是仵作。你怎么还颠着走啊？我现在是师爷，我不得从头到脚打破一下我秦捕头的形象啊！你看他入戏还挺快呀。秦大哥演的真好。什么呀，难受着呢。你以为我这身衣服舒服啊？干嘛拿着扇子啊？我这不借助点小物件吗？要不然我能自信啊？你以为？秦师爷有点过了。不过，看他演的挺好，总比我强，这还不适应呢。我觉得我还是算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往前走，千万不能半途而废啊！兴许那俩人已经盯上咱们了，现在如果半途而废，之前的劲儿不都白使了？你想想，咱们打扮这事儿多费劲啊！那倒是。哎，小姐，这也到饭点了，你想吃点什么呀？哎，我想吃那糖葫芦。真正的大家闺秀没有见着想吃的东西一排牙都露出来的，把牙给我憋回去。笑不露齿啊！再说了，咱们这种身份，怎么能吃糖葫芦呢？大小姐，你要是真饿了，咱们就去最好的酒楼吃饭。我就知道这是道肥差。小姐请。三位想吃点什么？你们这儿都有什么呀？咱们这儿是济阳最好的酒楼，南北大菜，冷盘热炒，煎烤烹炸，应有尽有。小姐，这样，油爆散丹、清蒸鲈鱼、溜鸭心、炒鸭肝、爆炒驴唇，再用你们这儿刚会打鸣的小公鸡，炒一盘特色炒鸡。小姐，咱们暂时先这样。哦，那就先这些吧。哎，好，得嘞。等会儿，再来一坛上好的女儿红。哎，好。快着点啊！好嘞。哎，咱们点这么多，能吃得完吗？哎呦，大小姐，哪能让您都吃啊？一样尝一口就得了。哦，哎，不是，你点酒干嘛呀？我又不喝酒。无酒不成席，人大小姐出门在外都讲究喝两口。再说了，什么叫快着点儿？你见过哪个大家闺秀亲自催菜的呀？哦，哎，行了，你们快坐着吧，别站着了。行了吧，你就踏踏实实坐着你的吧。我们这前脚刚坐下，小孩进来了，我们还得站起来，那不是瞎折腾啊？那你们可说好啊，到时候菜摆满了，满满一桌，香着呢。我一个人吃，你们可别馋。您就当好您的大小姐，我们呀伺候您啊。哎呀，我跟你们说，这谁都看不见，封闭着呢。你们就坐吧，没事儿。你以为我们不想坐下呀？但是有一句话，耳朵里听见的，往往比眼睛看见的更有说服力。您饮个茶。